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日的福气类类嘅节目。今日老乡亲朋友咧小介一只东后上嘅乐团，呢只乐团咧，佢哋总是除了体重嘅行业转型，佢哋嘅风格讲系 punk， 系你客家嘅体重安样嘅风格，夹夹咧分享，佢哋去马莎嚟分享。大家好，我们是脆哥，脆哥。耶，你是介绍咧分享，佢哋来，你先，你先。大家好，我是故事李茂，我是美丽太福年。哦，太福年哦，大家好，我是主创阿伦，我是苗栗的公关人，公关人啊。好，大家好，我是贝斯手张哲，然后我是台北人。耶，欢迎张哲，听你。係大家好啊，我係吉他山姆，我係台中人。台中人，我覺得而且我很可愛，就輕定一下，因為幾個名係 Sam，right 就 SAM， 然後再翻成中文變山姆，然後山姆再翻都客家話。你說你叫什麼名字？山姆，有機會啦，我講下。故說哈哈，還有給介紹自己的時候，他都說大家好，我係山姆，你知道這種很輕定一下。哎，我要說恭喜。恭喜！哎，冇錯，恭喜啊，是呢。对，安女士要帮我猜一下，好啊好啊可以吗？你看，因为他有一个执念，嘛，该执念，就是他说新专辑就是一定要有一个塑胶套那种封着，好不好？你看吧，对，你看吧，这个我啦吧，哦，打不开，哎，有这种没有？呢，插个电路的感觉。耶！我觉得阿伦请等一下，因为他说这样才有礼物的感觉。哇，拆礼物有，小哦。哎。好烫啊！哎，我做对吗？做，谢谢。真的，记得改体重改重视哈，而且 AD 公是推翻这个时尚的体重改行业改 punk。来，讲一下这张专辑来。哦，因为你专辑的名言都这个纯粹污垢，哦，其实就应就团名这个脆垢的一解释啦，纯粹污垢。啊，总嘛该有按你负面的名言，纯粹污垢 ，pure filth，right？ 然后给客家话的一种谐音啦，台湾人称号的谐音，你讲一下。哎，就脆哥啦，懂脆哥啦。姑说给的给转型黑脆哥，我觉得社会上你真的很可爱。说，哎，我们的团名脆哥很可怜呐，但是而且我们是纯粹的污垢，买的污垢。来，为什么？对呀，这就是你的第一张专辑，什么？做一个污垢没按简单的，系嘛？真的。你看我们都是污垢啊，大家有懂欢喜啊，我们很开心。你们觉得很 proud 的青融黑之后变污垢？我觉得台港黑共社会，不过要争取黑这个 generation， 所以说这个世代的年轻人争取黑这样子，因为在这个现在环境下面，就会觉得说好像是一个很愤怒的的时代，因为会觉得好像很努力，好像可以，好像不努力。就是你努力跟不努力，就会觉得哇，在这个时代刚好在一个，你知道以前我们的长辈黑 gay 这种，好像就是你只要努力就可以赚到很多钱的年代，然后这个年代有点类似，我们不知道怎么样去生存哈，所以我们说到朋克，你要不要讲一下？是源自于像英国嘅粮食，什么？系啊，因为头摆当做朋克给出来，黑因为嘛该，因为要反抗嘛。或是要表达一些自己的一些很比较极端的立场嘛，愤怒给感愤怒的，但是做嘛个想用客家话来 make 个朋克，因为你们提到啊，糖都会客家人哦，唔咩从阿婆就会买来火把，我就会你很敢讲的东西，很敢讲，当然我们也会写，当然我们也会写，还有嘞，但是我们以前也受到了这个声响乐这个交工乐队啊，声响，给调摆这种一些社会运动给客家歌曲啦，就是动力好哦，动傻批哦，就会下课那样的一个题材。平常时咩要管出一些社会议题，我就会一些的可能较底层嘅角度来看呢，一些的社会新闻啊，也对会吼，就是说我下课呢，拄好我就下个曲风又会拄好安尼当欠呢，大家就蛮有共鸣的嘛，就说很自然而然就做出这种风格的作品。哎，真嘅吼，唐共敌度嘅歌词有没有？有看一下，这歌词真嘅就会里面很直白耶，好，就很敢写嘛，哈，有没有要分享一下？就是多直白，就是真的是。当然呀，因为有些很直白的话，我觉得那就是我们的日常啊。平常时就按你共发。所以你们4个平常相处的时候，没按用共发，他们学的第一句客家话也都是那方面的
方便特可以讲吗？可以讲，先等一下，先等一下。我们学一个语言，学会的一定是先学会那个语言里面最常使用的助词的类别的那种。OK， 不过共识开发啦，有时候你学一个新的语言的时候，真的很容易先从比较骂人的话开始学起。我说意思黑嘛改的，就是说亚个黑有赏你敌，亚种转系敌度，亚黑用这么直白的方式来唱。可是不是说我们要去唱那个话，其实我们表达的是一种态度，从某表达一种态度，一种我们对杀夫一个管法。然后我们在讲说，你刚说朋克其实从英国开始起源的时候，可能是一开始是一种比较次文化，都在透过音乐跟方式来表达对这个社会的感受跟想法。所以你们现在就是完全就是这样就对了，哈。哎，算是啊。还有，因为刚好我们一开始创作就有下一种像劳工议题给提出来，啊，拄好就有去比赛，啊，伊去动好就得奖了没？如果就是说，哎，要挑路做得咯，哈，好像我们的形象也蛮符合这个。对啊，而且你看哦，记得去踢一种转型，去踢一条狗球有没有？来看一下狗屎，记得下个前天晚上喝太醉了，所以平常也是这样黑毛。系啊，尤其迄啲苗栗嘅时节啦，就是阿兰基比佢迄买嚼的。哦，去东珠条就买摕的就无的，你说个买炒面啊、水晶饺这种东西啊，哦啊，大概前一说到追哦啊，一抬做下迄吃眼相就味道去是阿兰基。真的耶，你们就是去喝醒酒汤的概念，就错结束醉。OK 哈，我哋要用啥黑没有灵饮嘛哈，啲台北人家台中人对不对哈？那你们这样结合在一起，这是刚才也分享到你们专辑的概念是这样对不对？不过迪度有一条狗 Q， 做的公司你们的代表对不对？就是你根本黑没有走个 T 恤来。对，你会讲一下一条狗毛，一条狗的哈嘎 sucker 错吗？啊，为什么不要4个人都穿一样的？不会啦，不行，我们不能4个人都穿一样的衣服。他的工作就是这个人体招牌。OK， 那谁要来负责稍微sell 给一下要跳狗 Q？ 对，这是你们很代表的一首歌曲错吗？哦。都是我们在通常都会放在我们表演的最后结尾的时候，要来做一个很嗨的收尾的时候。对，哈卡萨克就是我们都是客家人嘛，我不是客家人，但是我有客家的认同。不要哭，别难过。这加入了客家的，他都脸红了，有没有？你们我们现场是可以一边听这首歌一边来，这样子你会不会比较磨按更走？不行，他会哭出来。他会哭出来，因为泰卡会提耶，因为其实音乐人哈是很可爱的。其实音乐人有一种特质，就是你看他很给共发，比如我吉他手，你叫我讲话干嘛？对不对？你知道音乐人会这样。平常表演的时候就话最多啊。黑暗有黑毛，所以天总都会谈一下，要说狗狗黑哈嘎萨克哈，我们一边听一边来聊一下。可是你可以说这是你们最后一首歌，然后通常都会很嗨，来继续。嘿，就是我们就是哈嘎萨克嘛，就是萨克一直是我们自己的社会底层的那种感觉。虽然在台北，这个为了梦想而打拼努力，但实际上也没有真的就是成为成就什么，对，但是又蛮好玩的，很开心这样。就是这个就像狗屎里面有下到一样，比如说吃不饱但可以不会死，我吃不饱但是我不会死，而且我还是很难养。OK， 不要轻易被打败。那请问一下三木黑公兄你很多，但你好像没有办法当一个全职音乐人，错吗？对，当全职音乐人太难了。所以我们一定要有一个正职，才有办法养活我们的梦想。所以我们现在为了梦想打拼。所以也是这个，因为我是想搭配给亚是狗叫哈嘎萨克，古做给有一个正职，有没有？然后再有一个梦想的呀。有啊，我们有时啥都会有条路的啊。哦。係啊，做完我就會，大家就會下班以後，叫我丟起來抒發呀。咁你還要做咩條路咯？我咪去做客家嘅條路啊，去做廣播嘅客家廣播。啊，嘅。我去做保險業務，業務斜槓啊，斜槓。這個呢？我是醫院的放射師。你们会不会太斜槓了？就是我跟你讲，难怪你都会被他暗涌给愤怒，有没有？就是然后都是劳工。对，然后结果然后这个一结束这个铁路沟黑，大家就集合在一起，然后就哈高萨克啊，有没有哈？哇，那这个创作灵感呢，要不要分享一下？哈高萨克其实基本上因为我就平常时都会做事嘛，啊，但是我永远讲做音乐无法度学起噶。但我们觉得是，我们
去做那些社畜的工作来养音乐，但我们音乐也是养工作。有到社畜吗？有到社畜吗？有啊，当然有啊，有到社畜。对啊。嘿，好，继续。啊，哈嘎萨克其实就会一个比较正面的题材啦，因为我们的专辑，假使你可以踢一条狗会躺下都可以发，你就会知道，有散团，讲一下，踢团就会比较就懂有那种很有志气的青年嘛，很有上瘾的，而出去大兵的时间，那种愤怒感啊。中间这一段，就会知道对到哪一家乡有一些的知道其他喊做的喊较好。有一系列不满意或是一些批判的这些的想法呢。因为对于青岛人来讲，伊用啥物算迄北漂啦，做这样讲啦吼，你没黑啦，就这个曾经南漂过这样抽嘿。哎呀前两团都会按你比较愤怒、比较厌世一点的T 3中 Hellboy 就要想要做个比较 happy ending 的感觉，还是要鼓励大家啦，就是你再怎么愤怒、再怎么甩高，你还是要。就是生活对，喝醉了，明天起床还是要继续好好工作。故说一开始就上工嘛，对不对？先上工，然后慢慢到出庄嘛，对不对？难怪你会说你那时候很喜欢神熊嘅，有一些按钮给干过，真劲。所以其实根本一要种转型，要做啲本台搞来谈一下，就是上工这个音乐，对，就是过咧。聊聊过去动火他，所以强烈来用亲朋友先聊哈，立马差。我们先。休息一哈哈的，我们再回来听一下你们这首歌哈。大家先聊下，你等下再来。东风宇宙的绕墙斗，你敢我推你们要不要再一次？就是谁？大家好，我们是脆沟。你们没有想到会被 Q 吧？黑毛，所以刚才还好你们算是有默契哦。我们等一下有一个默契大考要按钮你哇。在上一台节目，你有讲到，其实基督教钻石度一开始到水母意思係講你同那種鑽石度一開始談到水母，他們其實是有編排的，好像是有個故事的敘述，按用嘅感覺哈。不過其中有一條歌叫上工。好，上工你要不要来讲一下，特别来分享一下要素狗 Q 啊？我们也现场就会谈一下诶。好啊，其实佢唔算係一條歌嘅啦，其實一個有人講，轉型底部一個有點像是一個過場，一個序曲的感覺。就是讓這個故事性更有畫面感。好就會彈到人家腳條嘅上。腳條就會喺上面這邊打跳。就會可能阿叔婆行過來，阿叔婆就這邊喊啊，就講今天按嘢用陽邊就塞戲哦，什麼這是阿叔婆嘅上嘅嘛，係腳條嘅上嘅。就這個你這一句話，我唔該很直白哦。你確定你嘅後朋友？台中你要台北，你他也是你。好像是啊，那個唐詩，那個它應該是通用的吧？比較出事哦，但係上標他嘅就會用誒，就是講可能當到種批無法度了解後生人啲艱苦嘛解，啲傷亡嘛解，佢就啲捧出嚟講用為啊你啦，你怎麼不長進、不認真啊吼。他沒辦法真的體會到我們的難處，這樣。那真的都會了解，因為我們過去1-2年我們青島嘅後生人，大家的意見都跟你們一樣，就是說有時候因為你知道嗎？從農業時代到現在，其實死推某種用誒，壓傳簽嘅方式，然後整個你像光我們的影視產業，你看都改變這麼多，現在這麼多自媒體，嗰時候幾個競爭某種用，然後就是。不改變之後，青島嘅長輩就會說：你看我們以前怎麼樣怎麼樣啊！你們要給後生用，我們以前用，然後人家存錢啊，就買房子、買車子，我們要人家3忙大變啊，你都要後生用。可是你們其實心中也有很多的苦悶。就整體買唔起啊，整體就瘋嘅就懂貴啊，過嘅就懂貴啊。好，以前給你大概在1970幾年代的時候，他們對不起。你可以隨便，哪一些個，他店，對他3忙就說的可以點店，他們就會變店老闆。然後那時候可能買房子，你看3忙以下，就是3忙大表，就是可能100多萬就可以買到1間。我們過下1坪，有沒有？特別是台北的地嘛，哈。好，所以我的意思是說，這個的確是某種改世代。
会拄到感问题，所以刚才上工就这样，所以里面那个阿婆的声音也是你特别找一个阿婆来帮你录的，对，错，一个阿孙妹，要强用迄琴啊，讲苗栗西烟强的啊，所以里面还有很多环境音啊，容易，错，因为就平常时爱个跳舞啦。伫广播电台做些要做一系列这种什么广告什么的。呵呵，顾总，你看一下，就是上工要跳歌曲，还有一条歌曲，像是你们的歌曲都很贴近生活。比如说像第一首歌《阿兰鸡》。阿兰鸡。对。你们这真的。东后生的阿兰鸡。很好吃哦，你们在帮阿兰鸡，你们4个都吃过哦。拍照片，对，实地考察。对，你说一起去吃阿兰鸡，一起去吃阿兰鸡，他说就算是很咸，酱油倒进去吃到。这个洗肾也没关系，对这个咳嗽的意思是？没事。这个其实是一种有点恶搞啦你们有经得阿兰记的同意吗？完全没有，就是恶搞啊。因为阿兰记你不能去懂喊，没有另一就好是那种懂喊啊，吃的最懂出的那种早餐嘛。可是那个就是很有饱足感。你确定现在不会有没有那个 Apple 可能？唔怕啊，佢真佢都咩啲啊！买过阿婆，就讲爱懂喊啊，你冇会生，就很咸啦，但就是很醒酒嘛，那种感觉。OK， 早上吃很有精神。对，所以这就是很贴近生活这样。对，你们每一首歌都这样子。对，所以放在第一首嘛，因为它就是早餐嘛。我觉得真的是这里的环境的关系，不然没有办法让这个阿伦 vocal 后来表，好好来表现一下。可以啊，可以啊。你要怎么？你要怎么可以？要怎么可以？可以啊。阿伦生阿兰鸡。可以，对，大家帮我拍手一下。你唱完了吗？还没。唱完了。就这样而已啊！安永天天，难得看到我们的 vocal 阿伦，他也脸红这样。下次那个想听找我们去那个客家制造了。有，所以其实你们有蛮多都是在像一些音乐季呀后，或者是一些 live house 表演中嘛哈。对，然后听说你们表演很疯。算疯吗？就我们自己觉得还好，但是别人看起来可能会觉得很疯啦。对，我觉得我们就是比较就是很乐团，就是乐团我们去可能看乐团的现场，乐团现场会做的事情，我们大部分都会做。对，然后我们在表演的当下，因为有些人会喝酒，所以其实讲话也会比较开心，然后我们也会鼓励大家听表演的时候一起喝酒一起玩。所以整个画面大家就会变得很快乐，就是有点像是那个40分钟的时间，大家就一起找个理由来听我们的音乐，一起唱歌，一起喝酒，一起玩这样。我因为爱永摸，因为我还没有正式的，就是听过就是这个乐团团改表演，所以我觉得哇，我很期待，很希望有机会可以去现场听。我觉得没问题，这么有自信，是不是？邀请，这么有自信，他告诉我一定要邀请那个里长，对不对？因为我就会觉得哇，那应该是一个大家很有共鸣的时刻，来给告诉黑暗容易，然后做一些乐团会做的事情，人家乐团会摔吉他，你会吗？有考虑过，甩不起我没有要鼓励哈，我也没有觉得那个是好还不好，你的底嘛，有时候真的很开心的时候，哇，整个吉他拿起来这样，我想说不要啊，那都是钱。不会，练团的时候他就砸过了。有啦，我有那个比较用力的放啦，但是对，所以其实就很投入很疯，然后怎么样唱到最后一首歌的时候就会是哈卡萨克黑吗？就让永远啊，我们就一定会有经典的3幕跌倒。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什么叫什么？是我们最近的专场，然后有一首歌就是哈卡萨克，会有一个地方，然后我们会一起跳起来。这时候就是喝太多酒的时候，就会不小心跌倒。因为通常会是整场的最后一首歌，所以通常那时候是酒是喝到最后的时候，没错，就会跌倒，3步就会跌倒。那舞台特别小，是要小。最好就是做效果嘛。对。因为我们乐团其实蛮习惯，就是有一个讲法叫黑红嘛，对不对？负面行销。就是董你就跟做哈嘎影啊，董有文发，那我们就是负责没文化的这一块。不要这样，那是另外一种，好不好？我们是朋克，对啊，你就是你好好保重一下，你不要跌倒，就隔天还有一场就包这个石膏来，有没有来这边唱？没事啊，我们也这样表演过嘛，包过，我们也表演过，不是真的还假的？真的石膏，但就是有出车祸、出拐杖啊，就太嘎后，我们是吹歌，然后他就坐在那吹歌，还吹歌。哦 ，OK， 好，问一下啊，你们出这样这么激烈的歌，来翻译一下，这里面还有那种阿婆的这个照片叠底度，你有给阿婆糖沟要专心吗？有，好，有地方卡不用给糖。阿婆 OK， 扮演很用的。但迄期就是都就荧光啊，因为佢无看画面佢
可能谈唔出来，迄甲孙那个送啊。你这个回答太简单了。你讲唔好，你可以放大声一点。你这个回答太简单。你要因为碟阿婆给演推，其实几都弹给肉散歌。你知道我们还是有传统的音乐，三大调、肉散歌，他应该是很喜欢听。按用给音乐对佢来讲，佢吃都用的。就佢迄咩讲弹唔熟，佢唔会讲啦，其实我韩曲韩舞就打输佢，佢可能会韩卡气氛爱去创个嘛个闹热大擂头，跳摆游戏必歌啦。你听闹热大擂头，你就冲买讲咯，就冲偏一个歌呀，你改这跟抒情啊、民谣啊那些东西。哇，散歌就真。你敢看回顾吗？就是闹热。你懂我的意思？笑大声，我没有黑历史，对不对？没事啊。你不要这样，闹热大擂头是我们的扛把子哎，对。然后好，我意思讲，其实因为你黑顺呢，古时候其实说哇喊腔，不过其实有时候阿婆会讲啊好吵哦这样子哈，因为跟他们以前弹给狗 Q 某 Q， 那我要再问一下。你们这个很多你们的粉丝 fans 不一定唐也是哈嘎发冲嘛，所以他们去听你们的乐团的时候，会听得懂你们唱什么吗？会唐也什么？唐的时候，你说无按冲腰吧，你就会先从后告啊，还有音乐。他们是觉得是在外国的按歌，敢不敢？我也觉得按有些敢不敢？哎，做两点讲哦。哎，我发现今天李牧都没讲话，我们现在大家三个安静一下，这真的是外国来讲一下共外国。因为唐那个音乐就会感觉迄唐。就是像去听国外的乐团这样，因为反正我们唱错了也没人会知道嘛。对，从对啊唔对没关系啊，就后告就后。阿伦你还没按用你，所以常常唱错你也不管。也没有啦，破音会破音而已啦。很常破音啊。好，对，这里面还有一首歌是叫做《当你》。你要分享一下吗？因为你看我们刚刚有分享到哈嘎萨克有没有？最后一首歌常常会跌倒的这种有没有？黑某就上弓啊，黑某就有没有？那当你讲一下。当一条歌位，应该说，我哋我团咧创作嘅形式啦，一条歌位咪係一种我们泰嘎斯都去吃演嘅方式。因为讲我一条歌位去爱写嘅咩，係去用可能这种 demo 弹唱就写出来，泰嘎就用下来编曲安尼啦。一条係寫阿婆，但係佢用阿婆嘅角度來看家母卡嘅聲音嘅，係啊，因為母卡聲音可能都係腦背做勢啊，那阿婆就會是到，因為你做母卡，你老阿婆講，我慢慢出轉型，我賺幾多錢，佢就冇慢慢感覺，冇是到你動力去用嘅啊，但係會笑嘛，就會有失爆嘛，你有歡喜嘛，就按你聽聽。那個表態就很簡單，就這麼簡單。我跟你分享我去家嘅經驗哈，就是說，就是因為隨着我年紀的增長，就家裡也會有一些長輩陸續的離開。你知道我最懷念的就是他不用管我走馬的事情，不用管我是不是有成就感，因為我最懷念的就是他會問我你是爆嗎？有時候以前做醫保下嘅時間，大家都唔會問，就問說為什麼你眼睛紅紅的？比如有血絲嘛，你黑妹某水爆，黑某就聽你說。你為什麼變醜了？哦，對不起，因為太勞累，有嗎？哎，你這麼變醜了，我記得你以前蠻好看的，好嗎？這好，這只是開玩笑。跟醫師就會罵，意思就是，其實那是他們最真切的關係。你要想，他們如果有一天離開我們了，其實你就聽不到這種好像這麼直接、這麼最真切的關係。他不是說你賺多少錢，他直接問說。你是不是沒睡飽？你懂我心情對不對？我想阿倫很就這要狗給我，因為我剛剛看狗子就按佢感覺，我覺得對，就是愛阿婆啦。有。這個都賴秋元妹，就這其實，但都沒有你嘅好會講，做得很輕易。你看，這就是阿婆哦，97歲的阿婆，因為阿婆你看你97歲還這麼的硬朗，因為他關心的就是你吃飽了沒，有沒有睡飽，哈，有沒有空天，就按容易。好，哇，說到這邊突然變得從哈嘎薩克突然變很感性，有冇？好，等一下，我青鐵漢，還有東東嘅故事咧，對，還有東東嘅故事咧，分享，大家先聊下，你等下再講。華東分享來到兩片哈，昨天看到賽歌哦，不過接下來是夫妻的卡拉 OK，
有更种吗？金钟，没有说要这个呢。少在一演，我觉得你这就是在演的阿伦，你在又演的没有？好，共识。来，第一题，摸一嗨，请问阿伦近期最喜欢的乐团是哪一个？阿伦近期最喜欢的乐团，不要偷看。近期哦，哇，你们有那么不熟吗？写一个最不可能。你不行，你要写一个最有可能的。怎么拼啊？没关系，不会拼，大概就好。但用说的，用讲的来，做对吗？1、2、3。有猜对吗？什么？有猜对，你们猜对，只有你一个人猜错。Envy 是什么？第二喜欢啦。第二喜欢。你们真的很认识彼此哎。可能只有这个了。我只想到这个而已。很棒。这题太简单了。真的哦。是送分题嘛？我只想到这个而已。好，山姆，你刚没有很认真哈？没有，那是因为他跟他太熟了，他想得到第二个，我们想不到。假的，我要标新立异。好，再来第二题，第一题，请问李牧最想去听谁的演唱会？哦，我知道。有什么？这个我不知道。我知道。糟糕，山姆又不知道。对，山姆有问题。我想一下。没关系，你就下一个。这样吧，应该这样拼吧。我写是这样。你们好可爱。我有拼错吗？没关系，拼错没关系。我一定会不一样。来，1、2、3。你偷看吧。我不知道我拼错，我不知道，但是我大概知道是那个不一样。你这不诚实。你那个差到多了吧？你拼来某糖豆。等一下，怎么会有 BLACKPINK？对啊，是不是你自己想听？我不蛮想听。怎么有这个 BLACKPINK？这女，我们都是我们这3个都是女团，因为是女团。他很喜欢。我之前去看过嘛，One OK Rock 上次你没看到啦，遗憾，因为他有说过他比较爱韩团，比起乐团。我没有 One OK Rock， 他以后想要去玩那个什么男团。你喜欢韩团想要跳舞你去搞黑吹歌你喜欢韩团这样。对，听团的最高境界就是听韩团。有，是听团的终点。终点就是听点，对。他已经先比我们到达终点。我觉得这题算过我觉得可以。好啦，可以啦。但你们3个认同提供的发嘛，就是听团的最高境界是听韩团。这个就是一个网络上面大家开玩笑在讲。那我想问一下，那你会去追星吗？就是你会买机票去听吗？除了他们来台湾，你会吗？不会，还没有到这种程度。好，你们上面帮我观察一下，好吗？没好来好了，算对啦。OK， 勉强。好，来，所以到底怎么拼？ESP。好可爱，来拼对了。山姆最爱喝哪种酒？我的天哪，要不要个题目？品牌还是？还有到品牌不用品牌，酒类居中的。哇，太简单。山姆，你会让大家问这个题目，就代表你真的平常很口渴哈，是不？应该不是，我觉得应该是。好哟，可以了没？好，来，1、2、3。我刚刚有想过你的答案，这什么？我刚刚有想过你的答案，9%。对啊，他也很是啊，是没错。就是有一款就是便利商店卖的啤酒是9%的啤酒。哦，对，甜甜的那一种。但无论如何，因为你的都下 whisky， 阿基下9%，意思就是说它要酒精那个浓度超过9%以上才会喝。对，这是那款是最常喝。保重身体一下，好不好？保重一下。还可以吧？还是对。好了，算你是对好。我当气话，算你们有熟啦。好，再来，张哲最近最常听的一首歌。太难了，完全不知道。这很难呢，这是很难的。真的吗？真的。歌我写不出来，这个最写不出来。最近，连我自己都要想。有什么歌？好可爱，张哲说连我自己都要想一下。因为我听歌很看心情。然后。而且我听的是日文歌，所以应该是你们这个团真的很可爱呢。这个在追韩团，然后这个在听日文歌，然后他们除了可以吹歌，对不对？还搞个转型，可以吗？来，1、2、3，尹一裳，很喜欢。
哦，太难了啦。哎，我真的不会，这什么？是动漫歌，这样有对吗？因为就方向都对。什么？这是哪里玩的？对，这个是孤独摇滚的歌。哎，那你分享一下，你为什么听这首歌？你的心情很勇哎。哦，因为这首歌是我很喜欢一部动画，他们的动画里面的就是乐团里面出的一首歌。对，然后我很喜欢这首歌，是因为这首歌是我很喜欢的里面的角色唱的歌，然后同时它的贝斯的编曲又非常的让我非常的喜欢，所以我就很常听这首歌。对，怎么样？你们3个听他这样这么有深度的分享，可是还是 OK 吧？就是他们分享的歌都是就是我自己以前可能自己有发过，就是有 cover 过的歌曲啦，对，但是就可能不是最近的，可能是去年的。OK， 哦，这去年了。对。不过这也足以证明这3个人爱你。对，还是有了解。对，你们3个才知道我喜欢什么，还有爱你，对对，好可爱。来，再来，再一题哈，水沟的气氛更像四季中的哪个季节？你们觉得水沟是哪个季节？春夏秋冬哦。是公祭啊。礼貌。来，1、2、3，夹来。我想要直接进2题一起写，然后团员中最失控的通常是谁？来，2题一起写哈。第一个是季节，第二个是谁最常失控？玛莎。好。不错，哎，这么快啊！你按下就给听的黑毛，走对嘛？1、2、3，1、2、3。啊，夏天阿伦，3、5、3。哎，我跟你讲，黑你，因为你有3票，你有3票。他不承认。为什么？自己不承认自己最疯。因为可能酒量最差，拿最失控。最失控。好，我是不好意思问失控的李野，那为什么会是夏天？因为有3个人写夏天。只有你是春天哦。为什么夏天？只有你是春天哦。是因为可能是不是我们表演的时候都很热吧？对吧？为什么是春天？不知道为什么是春天？青春啊！还有一点都没有啊！没有啊，没有青春，完全没有。你要不要听听看你自己在说什么？我觉得这一段好适合上效果字哦，有没有？对。哎，我觉得你们的 vocal 主常被你们攻击耶，好可爱哦，你们。是故意的，喜欢被攻击。好，所以这一题有没有这一趴蛮好玩，对不对？我们先暂停到这边，因为时间很急，我想要赶快问一下你们的一个问题哦，就是说，请问一下，你们当时为什么会组团？当时一开始。我是一开始就写一些哈嘎狗尾啦，冲走哈嘎狗尾。我以为你会一开始就回答我，因为想要当免费的听团仔。一开始就要讲出来嘛，先让我包装一下。哎呀，他说哦哈嘎嘞，哈嘎狗、哈嘎发动奖啊之类的这种。这个还丢底耶，顾总你都想要当免费听团仔黑吗？哎，错，这个是他们的梦想啦，我加入才知道有这个梦想。这个算是这个 bonus 还不错。哦，因为去演音乐季嘛，以前我们都会去抢票啊，你像什么大港开唱啊，哦都要抢票，你有钱还买不到。啊，后来像我们今年就登上了大港开唱，我们连票都不用买了，真的是万幸，我没买到。对啊，我们还可以去后台吃 buffet。好棒哦，对哈，来，这是我们玩团的动力啊！真的，努力的动力真的是这个，很努力，就是为了想要去那个舞台，然后去那个舞台就不用花钱。所以登上大巨蛋吗？登上大巨蛋也单有，真的登上了，对，有。这个是算是那个棒球赛的一个开场表演，啊，也是有唱客语歌这样。好哦，来最后1分钟讲一下未来期许。讲台的未来的愿望、期待。未来期许要靠这个乐团赚更多的钱。实际呀，实际太基本了吧？实际，这很不垂钩哎。好，我等一下阿鲁来，最大的愿望应该就是可以去国外表演吧。可以去国外。我觉得很棒，春前又去国外表演。来，阿伦，等一下，来李木先。我觉得就是不要解散就好。还能一起玩这就好，对，这也是很大的愿望。也很务实，对，你看不能解散，一起去国外表演，而且还赚钱。来，你现在是要讲哪一种冠冕堂皇的？没有啦，我要讲正经的内情。好 ，OK。因为希望就是我哋团大家团员，莫喺老成发高到痛苦。继续磨钱下去，继续旁喝下去，精神，吹各位精神，做这个不要。我觉得很棒。今天谢谢这个吹歌的东亚，好不好？哇，很开心，生意的哦，也希望向亲朋友走的再加进一步的一些你还合上爱乐团，好不好？祝福大家，我们赶快再看到我们出国表演，好不好？赚更多钱。发我们的 IG， 耶，走的。放在这里这样。咁巧人之 C， 好，向亲朋友听下来走人头咩？
绕墙大家来到不起来那个免术琴展，还有听日客家电视 YouTube 频道，还有老两个样片琴展分享出去本大家哦。